把帽子拿下来。妈妈你还笑？那我们去剪头发吧。走走走，妈带你们去剪头发。剪头发，那边门不对了的，那边门不对了。先去洗头，眼镜给妈妈。楚楚洗好了，跟之前一样好，给我剪帅点哈。我现在就很帅。别动哎，就是修短一点，扎上以后有这么多就可以。我妈给我扎细的。眼睛本来就还好。他真小啊！长得怪的。你的地来投喂了。光明牛奶味，我希望它是一万年。大约在下着暴雨的某一天，我走进一间这家小店，真帅，真漂亮，走回家。